是谁在敲我的车？外面黑漆马虎的一片，还是把窗子先关好？对了，我车上有监控，可以先看看，确认好四周肯定没有人，再把我的防爆门关上，它不收起来，这么高，就算想爬也爬不进来。把每扇窗子上的眼丝帘都拉好，这样就算车内灯火通明，外边也看不到一丁点。不好，还有2楼没关。白天唱完歌忘记把电视机关上了，赶紧收起来。一个小遥控就能把大电视和房车顶盖降下来。2楼的隐私帘也拉上，这样就踏实了。今晚终于可以安心的睡觉了。